四海就同件橙色球衣一样咁醒神，大胜香雪常青饮。于洋上半场嘅入球加上保罗换边后射入呢球靓波，两球在手未收够丑。卡纳话入多两球就差唔多啦。73分钟靠个快字入一球，85分钟就睇定先射，摆翻大位又搞掂，呢啲咪叫状态好咯。四海排山倒海咁派四只蛋，开季连赢两场。有线电视记者林普。